修持爱人佛子心，为臣子立小臣事，情如扑灭燃头火，劳役众生功德缘，具足精进佛子心。当知止观双运力，此摧毁诸烦恼，真实超越四无色，修习禅定佛自性。若无智慧亦无度，不得圆满菩提果，故以方便善论空，修持智慧佛自性。为观察自错误，依法心相心非法，是故恨是生自己，断除过患佛自心，疑惑坍塌菩萨国，则将毁坏自功德，故与大乘诸师父不说过是佛自性。